你知道这条用鲜血浇灌的驼峰航线吗？二战初期，我国工业基础薄弱，基础的军需物资都要靠外国输入，而美国奉行的是中立外交政策，向中国提供军资援助的主要国家是苏联。1941年4月，苏日签订了中立条约，随之停止了对中国的援助。1941年12月，日本偷袭美国珍珠港后，中美两国正式成为合作关系。日本对中国实行了封锁策略，滇缅公路成为了最后一条陆地运输通道。但日本占领缅甸仰光后，进驻密支那，专门拦截美国的运输机群，至此援助中国的国际通道全部被截断了。中国政府外交部长宋子文提议道，开辟一条从印度飞往昆明的航线，虽然比陆地运输还要高效，但飞机却需要穿过喜马拉雅山脉，这条航线的风险太大了。提议一经提出，就遭到了部分官员的反对。不过，美国总统罗斯福选择听从中国的提议，开通了从印度汀江到云南昆明的航班，驼峰航线由此诞生了。但是你知道飞越这条航线的难度有多大吗？首先要面临的就是高耸的山脉。几十年前的飞机可不像现在，随随便便就能飞到万米高空。1942年，我国的航空技术还处于起步阶段，最多也就飞到4000米左右。而喜马拉雅山脉的平均海拔在4000米以上，飞机竭尽全力还不如一座山高。为此，飞机只能在山脉里蜿蜒飞行。航线全长800多公里，需要飞机不断的上下起伏飞行，轨迹犹如骆驼的驼峰。驼峰航线的名字正是从这儿得来的。其次就是恶劣的自然环境，山脉间不存在适合备降的场地，飞行员就在强对流包围的峡谷中与风暴、雨雪和雾霭做抗争。尽管天气条件并不适合飞行，但美军下达了驼峰无气象的命令，运输机飞行不再考虑天气状况。中美两国的飞行员采取轮班倒的模式，夜以继日地向中国运输物资。3年期间，中美两国共飞行约8万架次，运送了约65万吨的战略物资，总价值约7.8亿美元。飞行员们仿佛飞蛾扑火般飞向山脉，因此驼峰航线也叫做死亡航线。最后就是人为的危险了。日本为了拦截美国向中国运输物资，在驼峰航线上派出了许多战斗机，在躲避山脉的同时，先辈们还要躲避日军的战机，稍有不慎就有可能会机毁人亡。据美国不完全统计，美方在驼峰航线上损失了563架飞机，牺牲的机组人员超过了1500人。中国当时的飞机还不到100架，在驼峰航线上损失了50多架，损失率在50%以上。这条用鲜血铺就的航线，在战争史上留下了深刻的印记。